不过大咖都是慢慢登场，但率性登场的燕雨父也不容小觑，播放轻松过亿，网友看剧情绪激昂，似乎都在宣告着他的不一般。女三号郭贵妃播出十多集，仅仅露面几回，本以为郭贵妃生辰当日秋烟能讨得贵妃欢心，成功入宫，两人之后衍生出不少戏份，岂料郭贵妃一副牌匾将秋烟打发，自己也鲜少露面。在郭贵妃生辰的那场戏中，玛雅叔端坐在高位，听着秋烟拿着一块石头湖州，优雅耐心的态度颇受好评。玛雅叔曾经也是影视剧中的常客，但结婚生子后便慢慢淡圈，如今年逾四十，更是鲜少见他拍戏，很多人都以为他退出了娱乐圈。事实上这几年他作品并不少，相对其他几部作品而言，烟雨腹中身为女三号的玛雅叔番位更加靠前，对此他自然不忘宣传。不过在其晒出的剧照来看，和以往的风格还是相差颇大，难怪不少观众没认出来。之后玛雅叔又出演了不少年代剧，其中有以大丫鬟中的桑采青让人印象深刻，当时的玛雅叔虽然留着厚重的刘海，妆容也颇显老气，但整个人眉眼温婉，五官俏丽，还是很好的 hold 得住这个妆容。在很长一段时间内，玛雅叔都在拍摄年代剧，也因此被很多人称为年代剧女王。玛雅叔扮演的郭贵妃虽然目前戏份不多，但或许今后会有一个爆发，不妨拭目以待。